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自然界是一个神奇神秘的地方，存在着许多难以想象的生命，而其中有一种生物叫做蠕虫。蠕虫是一种多细胞无脊椎动物，全球超过100万种这样的蠕虫，它们拥有着无限再生的能力，这也是当下科学家所研究的重点。而今天所说的是一种外形和蠕虫很像的动物，叫做船蛆。船蛆是一种软体动物，其身体是被一种石灰质外壳包裹，以木材为食，身长能到达1米左右。而科学家在菲律宾发现了一种巨型船蛆，而它有着一种特殊的进食方式，与以往的船蛆完全不同。科学家对这种巨型的船蛆进行了相关的研究，结果发现它们的进食方式跟以往的船蛆完全不一样，因为它们根本不用口吃东西，相反的，它们依靠一种微生物为它们提供足够的养分。这些微生物寄生在它的身体里面，利用海底泥沙之中的一种特殊成分硫化氢，制造有利于这种巨型蚯蚓生活的食物，那就是一种碳化合物。当它们制造出来之后，就会将这种食物供给这种巨型的船蛆。至于说它们制造的食物是如何供给，科学家猜测，很有可能这些细菌所生产出来的食物并不需要通过消化道之类的来吸收，而是可以直接使用一些特殊的方式，将这些养料输送到的血液里面。所以这些动物看起来好像根本不需要吃任何的东西，就能够一直这样持续生活下去。因此它跟以往的船蛆应该是不一样的。这种软体动物的外表有一个比较硬的外壳，将它们完好的包裹。把外壳敲开后，能发现它们的消化器官其实非常的小。虽然说这种动物看起来外貌是特别丑陋的，但是它们的这种进食方式的进化却吸引着研究人员。为什么它们会进化出这样的方式来进食？生存在海底的生物以后的进化又会怎样？这种与细菌共生的方式是否会在海底生物中继续发展？这些都是需要科学家一一去研究发现的。地球在改变，地球上生物的生存环境也在改变，但是生物依然要生存。为了适应生存环境的变化，许多生物悄然地发生了很多改变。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请为我们点赞并分享。我们下期再见。